站在了这个顶上灯塔上，他在瞭望什么？大家好，我是雅美。今天是我们出发之后的第12天了，也是我们到这个温哥华第10天。时间过得很快啊，已经该准备要往回返了。我们提前1天，明天呢，我们将会踏上回里贾纳的路。正好中间呢安排了一站，就是去科隆纳，吉隆纳。从这儿到吉隆纳应该是4个小时的车程，还好不算是太长。我们也把时间呢就是也分段了，不然的话我先生太辛苦了，一路上都是他开车，因为我觉得坐他的车我是特别放心的。但是如果是我开车，他坐我旁边，我是非常非常紧张的。好在其实加拿大的这个路啊还是比较好开的，而且开车人的这个就是说交通法规意识也很强。因为就像之前我的视频说的，你在这边考车啊，其实他考的不是你的驾驶技术，他考的是你的安全意识，就是你是不是对别人负责，对自己负责，这个很重要。这个我觉得也是为什么我敢在加拿大开车的其中一个原因吧。今天呢是就是帮助朋友的家里边补充一些食材啊，毕竟我们在人家住了那么长时间，要把他的冰箱给填满啊。正好呢我们也收拾收拾行李啊，然后做个休整啊。明天我们就又要开启一个新的一段探索啊，因为也是计划很久说想去一趟这个吉隆纳啊，因为吉隆纳也是加拿大的这个葡萄产地，然后这边的酒也是在吉隆纳也是非常有名的，对吧？吉隆纳的葡萄，吉隆纳的这个樱桃，我们这次可能有点早，樱桃应该是在7月份会就是下来，那我们可能会错后一下，就是错开了。非常期待，因为吉隆纳也是我们经常在那个就是视频啊或者是图片上去了解的。那我觉得这次呢因为以前也有伙伴跟我说过吉隆纳的一些移民项目，那我这次也可以去看一看吉隆纳的环境，吉隆纳的商业等等这些。今天那个温哥华的天气也是大晴天儿，这两天他们昨天有点阴天下雨，今天呢又晴天了，然后今天有点暴晒，但是我看了气温是21度，其实气温不高，有风吹着还是很舒服的。那我觉得这10天在这儿的就是深度的地毯式的这种去了解各个社区其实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就是有帮助。因为毕竟以前我们没有深入的去了解过大温地区其实以前就是概念上温哥华，温哥华，其实温哥华就那一小块地儿，其他的比如说现在我们住的三角洲兰迪，然后包括什么素里南素里、白石还有包括本纳比那个列治文，其实都已经是在温哥华这个城以外了。那如果没有亲自来的时候可能都混淆在一起，那我们这次呢也就是说一个区域一个区域的去排查，也就是说我们自己去感受它的这个街道，感受它的那个就是商业环境，还有感受它的这些人群，就是说是西人啊还有什么印度人啊还是等等华人啊。那我们现在知道就是说至少就是素里，也就是以大家现在目前讲的就北素里对于我们华人来说是不会去考虑的，因为那边基本上都是印度的这些人聚集在一起，然后据说在这个素里啊，其实也叫北素里乱的。像今天上午也跟一个朋友聊，他们说这个素里是不要考虑。那很多我们新来的一些就是说比如说他无法去考虑这个房价，因为北温啊这的房价很高，包括列治文这些地方的房价就是独立屋都已经是在123、145往上，那西温就不用说了，那都是200,000-300,000-400,000-450,000全都有。所以很多的就是我们有些华人朋友，比如说他们的基础稍微薄弱的，他们现在都是在考虑南素里。
因为南宋也属于是比较新兴的一个，建了很多的楼盘，然后联排。那再加上呢，就说很多的我们一些伙伴，可能他不考虑工作什么的，其实生活在南宋里，因为房价还 OK，然后呢环境也不错，所以也是会跑在那个就是选择南宋里啊白石这样的一个区域。另外有一些，比如说你要是经常就是在城里工作、市中心工作，那可能会考虑就是说，在这个本拿比啊，或者列治文啊，然后等等这些地方，去找一些相对小一些的这种condo 啊，公寓，或者是一些相对老一些社区的这些联排，他们也会考虑。如果真正的是独栋的话，其实现在可以说独栋的性价比可以说是是最高的，也就是说。一个独栋，跟以往去比的话，都涨了至少是30万加币起步，因为主要是现在就这个汇率是属于比较低的，然后再加上其实通胀嘛，所以大家可能都是相对会把这个房产这块儿，去投资一下，一下就去又炒起来了。而且确实，大部分地区也真的是整个加拿大来说，按照气候来去考量的话，还是相对会舒服一些，当然就是说这个也是属于每个人的这种感觉不一样，有的人可能说，哎，我受不了冬天，什么整天下雨，对吧？真的就是，每个人站的角度和出发点不一样，所以他们考虑的这种条件也是不一样。我觉得就还是你自己到这之后，你自己的感受舒不舒服。舒服了，这个环境就适合你。不舒服啊，说白了，说的再好，其实，我觉得也没必要去选择。而且我觉得，我特别建议大家，就是，如果考虑来大温地区，建议大家还是要，多留一些时间去看房子，了解房子，因为，还是之前我说过的，就是你要考虑，你可以再去卖掉这所房子，不是说你好像凑合了、将就了。如果说你觉得，尤其是房子，我觉得不能图便宜，一定要图它的这个性价比。尤其比如说你占样，学区好或者是位置好，而且说实话，就是你能买150万的，你不要买120万的，因为这个房子来说，在这样的一个稀缺的环境下。在大温地区，我觉得房子相对还是，可以保值的。那我们这段时间的这个每天的这个行程也是，其实是蛮紧凑的。那今天是因为特殊嘛，明天就该准备往回返了。我也希望通过这段时间的我的视频分享，能给大家对大温地区的这些人文环境。然后商业环境，还有包括，可能我们有很多伙伴都没有来过，能够得给大家呢有一些直观的这种，感受了解吧。也是我经常说的，我真的愿意大家带着大家触摸真实的加拿大，因为眼见为实，就是不需要别人去说，通过你的眼睛去看。那我现在呢，就是也是希望就是把最真实的，各个方面。能够通过我的这些视频，对吧？我的镜头能带给大家，还是那句话，做有价值的这样的这种信息，其实是最受欢迎的。就像我现在每一期，我不会说欢迎大家给我点赞啊，给我评论，然后加关注。我觉得如果我做得好的话，自然会关注我，自然会给我评论和点赞。如果我说的都很一般，那我怎么可能要求大家？所以我觉得我还是有自知之明的。我估计大家可能也看到我这个包了。最近可能这段时间也一直是在跑这个市场吧，所以有点上火。而且毕竟是，尽管是在朋友家已经很舒服很舒服了，再怎么舒服都不如自己的家。所以我们也快就回到丽加纳了。我们也是有很多的事情要做。像今年把这个搬家的大事，顺利圆满的能够，去完成，所以接下来的视频呢，我就会更有一些更多的信息，比如说包括，我们怎么去就是收拾房子，怎么找经纪，然后怎么去卖房子，然后包括卖房子过程中，因为毕竟我又属于是卖方了嘛，对吧？以前是买方，所以。我也愿意把更多更，有价值的信息，通过我的视频，分享出。
一会儿呢，我们要带着孩子再去，想带他们去史丹利公园，去玩一玩。然后，大家好。然后晚上呢，我们再去吃一碗这边的牛肉面，也算是就是完美的，在这个大温地区的这次考察，做一个很好的这种，结束。所以一会儿我们再休息休息，一会儿我们就要准备出发了。出发之前，我想给大家看一个神秘的东西，我觉得这次也是挺难得的，因为怎么了？因为这个装置吧，或者说这个特殊的摆件，也是我第一次生平以来第一次见的。名字看，他家这果冻是是啊，一最近我家俩孩子也是狂吃，因为毕竟这边的资源真的很丰富，你想买到的东西都能买。对，那吃的好好吃，我我带买大的家是。看一下我说的那个东西啊，我这也是第一次看到真的北极熊的标本，心里边有一种很异样的感觉，就是又很想亲近它，然后又有点小小的害怕。这是一头小北极熊。以前都是在博物馆看到，我这次终于看到了真的，做得很好。朋友特别嘱咐了，说不要碰，千万不要碰。他的一个朋友存在他家的，人家是买了大房子，然后准备挪过去，真的是栩栩如生哈，很厉害。在加拿大，还是好像是往北部山区是可以打熊的，但是我觉得这个好残忍啊！我不知道这个北极熊真的是不算大，真的是小北极熊。朋友说这个游泳池啊，打理起来挺费事儿的，但是他是为了孩子买的，他的孩子呢用了差不多有3年。然后说这次回来要好好收拾收拾他的这个房子，他打算想卖掉，因为打理游泳池也是很麻烦的一件事。我家米宝一直想游泳，可惜这个天气还是没到，得差不多得7、8月份吧。这两天这个温哥华的温度呢，也就在20出，妈妈出汗了，出汗了，下次吧。你摸一下水，水是会很热的，但是我们进去之后就会很凉的。告诉我那罐头是啥。妈妈，我已经洗了一天，看，怎么这还有没一个出？加拿大的鹅孵的小鸭子，站在那海中间，谁呀、有个加油站。啊？哦。给油的加，给得给那个船的的加加油油站。站。哦，那这不是叫个鹅，那不是加拿大鹅，那脖子太长了。鹤立鸡群。哦，说。哇，这很难得的。看看飞机是怎么起飞的？水上飞机。飞机怎么起飞的？水上飞机怎么起飞的？你见过吗？飞机的。